放几盆花，想去采购几盆花去，跟我到花展开始采吧。下车请走后门，注意交通安全。你这跑到这儿，你找他拍一个。对，你知道吗？把脑袋缩进去就变成了缩头龟，你知道吗？缩头龟，你看缩头龟吧，是不是？看还有这几只缩头龟，是不是？缩头龟，感摸了没有？再摸一个。对对对，就是斑马单位。这样的都过得吃了。他是不是就喜欢吃叶子？对对，叶子他不吃别的呀？可以吃鱼叶，也吃那个水叶，但是那个吧长得慢，没有这桑叶长得快。你看这小幼菜，你看是吧？这从这么点，哎，它长这么大，就长这么大，这就是从这籽儿出来的。是啊。好养这个，你就给它点那个吃就行了。你看看。太阳晒那个嘛，看它吃吧，宝贝儿。世界这么大，爱是遇见你，多少最疯狂的小天真。一起做梦，有一天我们会重逢故里。世界这么大，爱是遇见你，一起走过许多个四季。天南地北，别忘记我们之间的情谊。世界这么大，爱是遇见你，多少最疯狂，多少天真。一起做个梦，有一天我们会重逢故里。世界这么大，爱是遇见你，一起走过许多个四季。天南地北，别忘记我们之间的情谊。好，给你拍了吧。拍呀。干一个吧，你吃一个草莓吧。刚才不是种一个草莓下了？